自从马斯克辅佐特朗普后，西方国家的人对他的印象大打折扣，这也连累了他的电动汽车特斯拉。在欧洲，其销量直线下滑，甚至在美国及欧洲，有人故意拿特斯拉汽车出气，烧毁或砸坏特斯拉汽车，这又给潜在买家造成了一定的心理震慑，因此导致了特斯拉销量在欧洲直线下滑，早已跌下神坛，被德国品牌等电动车所取代。没办法，其一，欧洲消费者的思维惯性认可德国品牌；其二，欧盟对中国电动汽车征收惩罚性关税，但是与德国品牌在欧洲市场畅销形成鲜明对比。德国车在中国可以说如今每况愈下，据说沦为了杂牌车。在欧洲市场，比亚迪的销量还是一口气超过了特斯拉，但在德国，它的销量其实并不那么好，远不如其他欧洲国家。我们先看德国《时代报》的报道，比亚迪在欧洲电动汽车的销量首次超越特斯拉。特斯拉早已不再是欧洲电动汽车市场的领头羊，如今中国制造商比亚迪的销量也首次超过了这家美国巨头。中国制造商比亚迪4月份在欧洲的电动汽车销量首次超越特斯拉。根据市场研究机构 Yatto Dynamics 的数据，比亚迪品牌新车上牌量达7231辆，而特斯拉为7165辆。这家美国集团的市场份额持续流失。分析师指出，原因包括车型老旧、产品线单一，以及特斯拉 CEO 埃隆·马斯克政治立场导致的形象受损，例如他曾支持德国选择党等政党。中国车企在欧洲市场站稳脚跟。过去多年，特斯拉主导着欧洲纯电动汽车市场。根据 Yatto 的数据显示，其4月在欧盟国家的销量巨降49%。该研究机构的分析师称此为转折点。比亚迪正致力于在欧洲市场实现长期立足。该集团近期在德国发布了起售价低于2.5万欧元的新款入门车型海豚。德国之士补充，2.5万欧元就等于超过20万人民币。欧洲制造商仍保持领先优势。大众集团4月凭借 ID.3、ID.4 和 ID.7 3款车型实现约2万销量。其子公司斯柯达的一款全新车型以8000辆的上牌量位居欧洲销量榜首。好，现在来看看德语区网民怎么看。第一条评论：特斯拉当初能赢得客户的唯一原因在于，它曾是唯一一家提供现代化电动汽车并自建充电网络的车企。尽管这些基础设施长期处于亏损状态，如今其他厂商都已迎头赶上，而特斯拉却固守过时的产品线。消费者确实再难找到购买特斯拉的客观理由，更何况该公司 CEO 反复误传的言论更是雪上加霜。接着往下，究竟谁会购买中国制造的塑料玩意儿？受虐狂吗？这位网民以及很多其他网民都不同意上面那位的说法，都在怼他。比如这位说，我开的正是中国电动汽车，性能出色，价格还比大众实惠，不懂就别瞎嚷嚷。这位网友也怼他，敢打赌吗？我们身上都有中国制造的东西。然后这位网友继续怼他，塑料垃圾这种论调我在70年代末就听说过，当时第一批日本车刚登陆德国市场，结果呢，车主们用着都很满意。继续往下，或许可以换个说法，特斯拉如今甚至已被比亚迪反超。再往下，特斯拉气数已尽，现在谁还愿意开着红脖子车上街？就连那些意识形态最对位的群体也对电动车嗤之以鼻，除非这玩意儿有个排气管装样子。不过曙光乍现，欧洲品牌终于开始缓过劲来了。下一则，关于不愿意购买特斯拉的想法，鉴于埃隆·马斯克的言行，我可以理解，但如果因此转而购买中国的比亚迪，这同样不合逻辑。
他们早已将马斯克空谈或希望实现的一切变为现实，某种意义上甚至比马斯克恶劣10倍。但撇开特斯拉不谈，我绝不会考虑购买来自中国这个谋杀及酷刑专制政权的汽车。虽然确实有不少产品我们别无选择，只能从中国进口，包括德国汽车中也不可避免地含有中国制造的部件，这令人遗憾。咱们看跟贴，比亚迪已在匈牙利建立工厂，并即将在欧洲增设2座生产基地。与此同时，大众汽车虽关闭了新疆丑闻工厂，但大众的供应链仍深度依赖中国，纯粹的德国汽车已不复存在，取而代之的更多是中国元素。这也是跟贴。如果你知道什么东西都来自中国，新冠疫情已经非常清楚表明了这一点，甚至许多啤酒瓶上的标签也主要来自中国，包括抗生素在内的许多药品的大部分也来自中国。中国人在许多领域的技术都优于德国，有些稀土只有中国人才能开采及加工，西方缺乏这方面的技术。下一则，比亚迪的售后服务是否也和特斯拉一样出色？电动车的核心关键在于硬件和软件。现在有多少维修点真正精通这项技术，能够诊断和解决故障？正因为如此，我至今仍开着柴油车。对于这类复杂产品，我越来越感觉到，如今很难找到技术全面、能真正分析并修复故障的专业师傅了。下一则，虽然我不会买比亚迪，但谁又会从一个极右翼的妄想狂马斯克那里买车呢？欧洲本土就有许多优质的电动汽车选择，而且还在不断增加。比如，我就很期待电动版斯柯达明锐旅行车的到来，相信用不了多久就会上市。继续往下，出于道德原因拒绝特斯拉，然后心安理得地购买中国车，这认知错位还能再严重些吗？再往下，欧洲人若选择中国车，将来失业时可别怨天尤人哦。再往下，中国人来了，正一步步取代曾经的汽车强国德国，缓慢但坚定。下一则，比亚迪与特斯拉一场无足轻重的赛跑。继续往下，现在谁有耐心去细读汽车厂商的用户协议，尤其是数据保护条款？想用现代化车辆的所有功能，就不得不接受厂商的所有隐私政策，这相当于给中国车企开了扇大门。车辆位置等所有数据都会被传回中国，我们一边禁用华为，一边却从其他渠道敞开数据通道。当然，所有车企都在收集数据，但中国的数据收集具有不同的战略意义。下一则，比亚迪太乏味了，我在等小米电动车进军德国市场呢。再往下，自求多福吧，等需要保修的时候就有意思了。中国制造商经常无视我们的质保义务，至少在很多高科技产品上是这样。如果汽车市场也出现同样情况，我可一点都不会惊讶。下一则，有意思，一旦涉及批判马斯克，评论区竟然突然对中国展现了温情。好，朋友们，从以上关注度最高的一些评论来看，其实这些德语区的人对中国充满了极度的负面情绪，不知道德吹们是否同意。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篇德国国家电视1台的报道，特斯拉在欧洲市场溃败，竞争对手正加速甩开差距。美国汽车制造商特斯拉在欧洲市场份额急剧下滑，4月销量暴跌超过50%。就在大众和中国厂商比亚迪销量突飞猛进之际，马斯克正设法赢回客户。这家美国电动汽车制造商在欧洲陷入危机。4月，这个曾经的行业领头羊在欧盟的新车上牌量暴跌了超过一半。据制造商协会 ACEA 数据，仅上牌了5475辆新车，
同比下滑52.6%。今年以来的情况同样黯淡。2025年前4个月销量下降46.1%，总计41677辆。对特斯拉而言，这是重大挫折。首席执行官马斯克曾想通过基金扩张，比如在德国勃兰登堡州格林海德建立超级工厂来攻占这个市场，但现在这位电动出行先驱正逐渐被甩开，10家竞争对手超越特斯拉。根据分析公司 Yattle Dynamics 的数据，特斯拉4月在欧洲首次被10家竞争对手超越，其中包括大众、宝马、雷诺，尤其是来自中国的比亚迪。Yattle的数据显示，涵盖28个国家，而不仅限于欧盟。4月份，比亚迪以7231辆的微弱优势领先于特斯拉的7165辆。Yattle分析师称，这是欧洲汽车市场的转折点，特别是考虑到特斯拉多年来一直引领市场，而比亚迪较晚才真正发力。比亚迪在德国私人客户占比仍低，比亚迪战略聚焦英国、西班牙和意大利等市场，这些国家本土竞争较弱，且价格敏感度较高。尽管中国品牌在德国的市场存在感相对较小，但正在逐步提升。在德销量主要依靠租车公司采购及经销商自主上牌，但私人客户占比仍不足12%，份额极低。大众汽车开始发力反超，德国车企的情况则截然不同。虽然企业采购仍占其本土销量大头，但奔驰私人买家占比已达近37%，大众品牌约为26%。整个大众集团的电动车业务正在加速前进。第一季度，大众总部在欧洲的纯电动车交付量翻倍增长。4月，该集团销量近26万辆，同比增长2.9%。德国之士点评：4月份售出了26万电动汽车，我对这个数据严重怀疑，估计这位记者搞错了。在节目前半部分的《时代报》的新闻中，那里说了4月份德国大众的销量为2万辆。假如一个月销量真的有26万辆电动汽车，那么全年就会超过300万辆，这可能吗？所以我觉得这是不合格记者胡编乱造的数据。好，继续往下。宝马销量增长近10%，奔驰小幅增长0.7%。而最新民调显示，特斯拉不仅市场份额流失，潜在消费者信心也在下滑。德国汽车制造商凭借良好形象获益。德国品牌在质量和服务网络方面的良好声誉正转化成竞争优势，这一优势在国际市场同样有效。根据企业咨询公司 Bearing Point 最新发布的跨国调研，覆盖美、中、法、德4国。德国品牌汽车在所有4个市场的质量信任度均位居榜首。德国之士点评：朋友们，你们对德国电动车最认可吗？他们说，有中国参与的民调，德国电动车的质量信任度均位居榜首呢。Bearing Point 全球汽车业务负责人 Manuel Schuller 指出，这种品牌优势为德国制造商在与以中国品牌为主的挑战者竞争时赢得了关键的缓冲期。欧洲电动汽车市场呈现复苏态势，近期欧洲电动汽车市场整体显著增长，纯电动车车型需求尤为强劲。根据 ACEA 数据，其销量增长约1/3。今年以来，纯电动车占全部新车上牌量的15.3%，较去年同期提升了3个百分点。混合动力车型同样增长迅猛，目前欧盟每3辆新车中就有1辆是混合动力汽车。若计入插电式混动，其市场份额已达43%，首次超越传统燃油车，占比38%。2025年4月，欧盟汽车市场终于实现首次增长，增幅1.3%。埃隆·马斯克再次退缩。特斯拉目前的疲软期并非欧洲现象，该集团在全球范围内也面临压力。2025年第一季度，它的全球销售额下降了13%，结果是
销售额下降，利润下滑，埃隆·马斯克的战略也发生了改变。特斯拉老板最近宣布，他将减少在唐纳德·特朗普发起了美国效率部的工作，以便将更多精力放在自己的公司上。埃隆·马斯克再度调整战略。特斯拉当前的疲软态势并非仅限于欧洲，这些车企在全球范围内都面临压力。2025年第一季度全球销量下滑13%，导致营收萎缩，利润巨降，最终促使马斯克做出战略转向。这位特斯拉 CEO 近日宣布，将削减其在特朗普政府时期成立的美国效率部的职务，更专注于公司的业务，以便更专注于公司的业务。低价车型成救命稻草。特斯拉面临的部分挑战在于定价，比亚迪等中国厂商以更亲民价格的车型赢得市场，比如最新推出的海豚 Surf 版，售价仅19990欧元，而特斯拉目前尚无同价位车型。大众同样缺席该细分市场，要等到2027年推出 ID Everyone 才推出低价的电动车型。在此之前，欧洲低价市场将由中国品牌主导，除非他们被欧盟关税壁垒阻挡。布鲁塞尔已对中国电动车加征惩罚性关税，以遏制疑似受补贴的倾销竞争。许多厂商转而出口插电式混合车型，不受高额关税影响，来规避政策。中国车企加速欧洲本土化布局，中国制造商正战略性地扩大在欧洲的产业存在。以比亚迪为例，其已启动在匈牙利和土耳其的产能建设。该公司高管李科近期接受德国电视2台采访时透露，不排除在德国建厂的可能性，不过目前尚无具体计划。好，最后我们看看网民评论，这是 X 平台上的网民评论，估计比较多元一些。好，第一条评论：普通老百姓哪来的钱买这种车？继续往下，受过教育的人可不会买一个行纳粹礼的人造的车。再往下，没人会买纳粹的车，就连我这个想买电动车的人也绝不会考虑特斯拉。好，再往下，所有电动车都是垃圾，根本没人想要这破玩意儿，除非脑子进水才会买。下一则，最终像比亚迪这样的中国品牌必将胜出，毕竟他们战略布局更优，且性价比出众。下一则，整个电动车行业都在崩盘，连电动车协会都撑不住了，可特斯拉股票却表现坚挺，你们为什么要撒谎呢？再往下，私人购车中仅2%为电动车，这么小的细分市场根本赚不到钱。继续往下，谁想要这种纳粹车？再往下，很好，绝对没有任何人应该从一个法西斯种族主义者那里购买电动车。下一则，特斯拉是唯一拥有自主超级充电网络的车企。继续往下，比亚迪，有个朋友1年前买了比亚迪，几乎没有任何服务网络，网上宣传的功能很多都用不了，这是在黑特斯拉吗？再往下，我已经像念经一样重复这句话，年底自见分晓，感谢你们持续为特斯拉免费打广告，你们这是把特斯拉品牌硬生生烙进人们脑子里了。下一则，这其实并不令人意外，特斯拉对普通大众来说太贵了，再加上马斯克这个负面因素，如果欧洲汽车产业够聪明，就该开发出价格亲民、结构简单的电动车。再往下，马斯克是这世上我最不愿意购买其汽车的人。继续，新款 Model Y 才刚刚开始交付，车型换代总会伴随着销量疲软，尤其是对特斯拉这样产品线有限的厂商，不妨再等2到3个月看看。好，看最后一条评论，
我也不敢买特斯拉，因为永远不知道停车后会不会有左翼极端分子来砸我的车。好，朋友们，以这位网民的评论来结束本期节目吧。我也觉得怕被砸车也是很多潜在买家不敢买特斯拉的原因之一。你们怎么看？好，今天话题就到这里，感谢各位，我们下期见。